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个节我们来介绍一下如何使用 npm 来安装包的所有依赖。这里呢，我们主要是用到了一个命令，就是 npm i。注意，这个命令跟之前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啊，它没有任何的参数。像之前咱们有-s 是吧，-d、-g，在这儿呢，它一个参数都没有，直接就是一个 npm i。npm install 呢是 npm i 的一个全写。效果跟 npm i 是一样的，因为呢这个 i 明显比 install 呢要简单一些，所以说我们在用的时候呢，主要还是用这个 npm i。那这个命令它有什么作用呢？作用是依据 package.json 和 package-log.json 它里边的依赖声明去安装整个包的依赖。咱们打开文件夹看一看代码，你看啊，在这里有 package.json， 还有呢这个锁文件。你如果运行 npm i， 就会根据这两个文件当中的依赖声明，把所有的包都给安装上，就是把所有的依赖包都给安装上。同学可能会想，我这 node modules 不已经存在了吗？我为什么还要去运行 npm i 去安装这个 node modules 呢？我先把这个解释一下子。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细节需要大家知道，就是 node modules 这个文件夹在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不会存入到仓库的。也就是版本库软件不会去管这个 node modules，git 把它忽略， svn 也是可以把它忽略的。那同学可能会有个困惑，为什么不让这个 node modules 进入版本库呢？我来演示一下子。这是因为node modules 它里边的文件太多了，体积太大了。你想咱之前那个小节就装了几个包，此时这个文件数量已经到达了703，体积已经变到了 6.83 兆，这才刚刚开始。到后边 React、Vue 在进行开发时，这个文件夹体积可能会上100兆，文件数量数以万计。你想一想，文件体积变大了，文件数量变多了，这个对于多人协作来说，效率是会有很大影响的。你想一想，你本地这里咔来个100兆，比如说张三是咱这个项目里边的另外一个开发人员，你把这100兆上传上去，他就得把这100兆再下载回来。你想想100兆这个体积还是比较大的。其次呢，你的数量特别多，文件数量特别多，对于 Git 本身来说压力也特别大，因为你每次提交它都得去扫描这个文件内容有没有发生变化。你好几万，你说它累不累？它其实也挺累，主要是效率比较低。所以说 node modules 咱们是不会让它呢进到版本库当中的。那这个时候就会衍生出另外一个问题，我来演示一下子。比如说这个是强哥写好的代码，我呢把 node modules 忽略了，然后开始推送代码，就是往远程仓库去推送。推送之后呢，其他人就可以去克隆，或者说去更新代码了。比方说我把这个复制一份，右键把名字改02，来个克隆。比如说新来一个同事，他去克隆我的仓库或者克隆咱们这个项目的仓库，克隆回来之后呢，它是没有这个 node modules 的。我把这个先删了，点击，怎么这有个这样没事临时的一个显示。好，他在克隆完代码之后呢，文件是这个样子，就只有这些，没有 node modules。那么你想一下，这个文件如果02去运行，它能执行吗？咱可以去试一试。来一个 node 02 table 敲回车，你发现它是不能运行的，它报错，说兄弟我找不到 UniQ 这个模块那这个时候的话，如果一个一个去安装这些依赖，明显效率是比较低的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一次性的 npm i 把所有的依赖全部都安装上，这个事情就可以搞定。这就是 npm i 的一个场景。咱们以后呢，在进行多人协作项目开发的时候呢，刚刚进入团队，刚刚拉取到代码，等你拉取到代码之后呢，你直接启动你是启动不起来的。你首先要执行的命令就是 npm i， 把所有的依赖先装上，装完之后再去启动项目，它才能够正常去运行。所以说这个命令还是一个非常非常实用的一个命令，大家务必要将其记住。好了，这个节关于 npm 安装包的所有依赖，我们就先说这么多。